洗浴比较多，今天咱们把泡泡森林西江街店说一说。没想到这么快，咱们沈阳洗浴的头子就易主了。很多小伙伴来沈阳洗浴都想说，我想吃高端的水果，包括榴莲、车厘子，我还要一天吃好几顿自助餐，还要隔着间戏水区。那么这一个洗浴都给咱们解决了。那除了贵点也没别的毛病。本来我想等人少前再来，没想到最近涨价了。现在参加是16小时489，24小时589。那咱们今天就看看这个价格参加到底怎么样。他家没有就近的地铁，大家就开车或者打车来。开车的话，停车场也挺大啊，非常方便。微信提示，带上我们的泳衣，给孩子也带上。泡泡森林，我来了。好，欢迎光临。你好，几位？两位。这边请。也挺大呀。它的这个计时的时间是按照我们拿到手牌的时间为准的啊，不是进门刷卡那刻开始，是拿到手牌就开始了。他家还挺贴心，免费提供这种隐形眼镜盒，打火机都免费提供。嘚，哎呀，里面位置还挺大啊！哎呀妈，这他家浴壶啊，纯棉的呢。这是他家的楼层索引啊，一共4楼。咱们先去餐厅看一看。刚出电梯就看着这个水吧了啊，里面都是果切，榴莲也在这儿。果切这边是菠萝、哈密瓜、荔枝和冬枣。是樱桃还是车厘子？樱桃吧。樱桃和蓝莓，葡萄还有山竹、百香果和哈密瓜。哎，这火龙果给我整白心的啊，芒果、小西瓜。他家其他水果的供应时间都是24小时的，只有榴莲是从早晨10点到晚上24点。刚开始10点的时候有很多人排队，大家可以等一等。我看了一下那个发榴莲的小哥还是挺给力的啊，给的都挺多，榴莲也挺大。一会儿咱们再尝。水吧旁边是饮料区啊，魔爪、承德露露，这边好几个口味的不知道啥啊，依云矿泉水、巴黎气泡水、椰子儿、养味儿，这边有百岁山、外星人儿。上面是东方树叶、每日鲜榨啊，这个是茶派、星巴克的小咖啡，还有这几个啊，应该是给小孩喝的，我一个也不认识。水果吧，再往左边走一点，咱们就来到了免费的哈根达斯冰淇淋，一共4个口味。哈根达斯旁边还有一个意大利手工冰淇淋，上面写的是低脂低糖更健康。走过这2个冰淇淋之后了，咱们就来到了万众瞩目的餐厅。蛋糕、面点、炸酱面、饺子类都是24小时提供的。这边还有一些鸭货卤味系列，这块你要啥，完你告诉他，他给你切，味道还是不错的。辣卤鲍鱼、潮汕生卤虾、柠檬鸡爪、美极鸭舌、夫妻胃片、辣卤蛏子，前面明太鱼，后面是辣卤虾。这边还有点小蘸酱菜，以上这些都是他家24小时提供的，随拿随吃。他家这个卤味也不踩坑啊，也非常好吃。他家方便面就我手上这2种，时间是晚上9点到第2天10点多都有，白天没有。他家烤串这一块是从中午11点到下半夜1点都有。重点推荐他家这个烤鳗鱼串啊，特别好吃。有雪花纯生，这个应该是大白熊，这是雪花脸谱系列，这什么7天9天都不认识。2场正餐时间加赠很多菜品，现在已经到中午11点半了啊！第1场正餐开始，咱们看看里面都有什么。来了，他们真的来了 ！OK，ladies and gentlemen, boys， 三个到，这个音乐叫做 Come on, let's go。Yeah, I'm tired of time, come on, I'm so tired of bullshit. Yippee yeah, yippee yeah. The sun is going down. Yeah, I'm tired of time, come on, I'm so tired of bullshit. Yippee yeah. The sun is going down. 他家在中午开餐的时候，餐厅这一块就变得非常的混乱，餐厅里面位置不够，外面水吧的位置也都用来吃饭了。最惨的就是像我这样，给大家全都排完之后，我没有桌了，只能在这站着吃。来他家吃饭，切记不要一个人，你一个人东西刚放那，一转身走了，啪，这地方被人占了。还有我的小粉丝自己来的，站着吃。找到座位之后，咱们尝尝他家的味道啊。鳌虾和甜虾的个头都挺大，尝一下甜虾。真咸呐！鳌虾也非常的鲜香啊，就我觉得来家这儿别的别吃了，就吃这个回本。螃蟹的黄水了咣当的，开了好几个都水了咣当，新鲜程度没问题。但是这螃蟹一是黄水了咣当，二呢肉不是特别多，螃蟹一般吧。还是让师傅给我整的那个鱼腩，三文鱼也是鱼腩香，香，油脂很丰富。这大丸子也太大了，他家这小龙虾个头也挺大，头上还都有黄。非常的 Q 弹。这个小龙虾上的特别慢，基本是秒空，特别难抢。吃完午饭之后，给大家品尝一下他家的水果。这西瓜刷甜，整体的西瓜品质不错啊，是属于硬整的那种。
水灵的，一点也不洒口。这菠萝，一股肉铁，一骑红尘妃子笑，无人知是荔枝来。荔枝必须尝一个。现在那个长安的荔枝不特别火，咱们看看泡泡森林的荔枝怎么样？点赞！哎呦，相当不错啊。山竹的味道真是不错。通过长时间的观察，我发现他家的榴莲吧，不全都是熟透的，而且这种东西必须熟透的好吃。所以大家来了之后了，别挑大的，你得挑这样，哎，一摁就吸软乎，一摁就吸软乎，证明熟透了。榴莲不常排队，你可以等着它人少的时候，跟那小哥说，你给我挑一个软乎的，小哥就明白了。非常好吃，软糯香甜啊！晚餐和午餐的内容是一样的，晚餐人就比较少了，大螃蟹都推车送。水吧的另一侧就是书吧、格子间啥的，咱们挨个看啊。哎呀，还有简堂生活，没啥太正经的。书吧再往这边来点，又有一个小型的休息区，以这个休息区为圆心，后面的3周全都是格子间。刚才问了服务员了啊，他家格子间大概有80多个，在沈阳的洗浴数量当中也算多的了。这个格子间是服务员帮我找的，咱们看看里面啥样啊？哎呀妈！直不起腰啊，直不起腰啊，1.6米的直不起来，但还行，有很多格子间也都直不起来。里面有一个灯，这地方没有无孔插座啊，只有这个 USB 插口和 Type C。但是咱们要是拿电脑或什么的就用不了。这个格子间我要重点表扬一下啊，因为它暄乎，这么老厚的一个海绵垫呢，特别的暄乎。这个枕头我也挺喜欢，这个枕头还挺大，然后它是属于荞麦壳子的，就咱们小时候经常用的那种枕头。每个格子间大小不一样，但总体它长度都够用。你看我1.6米。还能抻出去老长了。接下来咱们去他们家2楼最后一片区域，就是这个汗蒸房，看看他家汗蒸房怎么样。39度9，这个应该是属于一个恒温区。这个汗蒸房还挺大，而且我觉得39度9的温度很舒服。不愿意吹空调的人可以搁这屋待，上来体验一下啊。这地方就一如既往的硬了，有点咱们家的抗击的感觉。艾草房54度8，感受一下。进来真是一股艾草味儿，睡4个人吧。现在这个是66.7度火山岩房，这屋挺大啊，而且这个小颜色爱马仕橙我也挺喜欢，我喜欢这个温度，稍微有点烫脚丫子。泡泡森林这不是2店吗？据说打开2店的这道门就能看到1店，咱们试一下啊！哒哒哒哒啊！现在咱们2楼整体都看完了啊，咱们再去3楼看一下。3楼一上来就是一个茶室啊，在这可以沏茶，茶艺的价格如下，有这么一个小水吧，我很满意。水吧的后身就是 PS5的游戏机，这 PS5的游戏给大家问了啊，早11到晚11，29块91个小时。这玩游戏窗外的小景色还挺好看啊。PS5往这边来点儿，就是他家的休息大厅啊，他家的休息大厅我感觉还不错，而且是一个小屋一个小屋的，看起来就挺好，还挺长的，感觉还挺新。哎呀，调节的也还行，头枕也挺舒服。哎呀，非常不错，但是缺个东西，你发现没？电脑。对，我有的地方前面不有个小电视吗？然后可以看电影啥的，也是跟那格子间一样，带 USB 口和 Type C。3楼休息大厅旁边还有个多媒体厅，就是电影院。电影院的放映时间是上午11点到晚上11点，而且晚上11点之后也可以搁这里过夜。这电影院也挺像样啊，他家电影院最后一排还有这样的情侣厅啊，太好了。咱们从浴区出来之后啊，有4部电梯，2部是上楼的，2部是下楼的。现在咱们下楼看一下负一怎么样。整个负一的分布，一个是泳池，水深是0.9到1.2的，还有一个就是儿童的戏水区，水深大概是不到成人的膝盖。这2个都是冷池，要求穿泳衣戴泳帽。然后还有一个泡池，这个泡池里面是温水。泡池再往里走有一个沙滩的铲车游戏，里面几种铲车都可以玩，是属于手动遥控的。走过这个沙滩游戏之后，就来到了一个小孩的游乐区，有什么小的抓娃娃机呀、小的摩托车呀、小孩的奥特曼呐这样的游戏。总体他家这负一儿童玩的戏水的地方确实挺多，但是这个负一有3个比较大的缺点。第一个就是空气不流通，比较闷热；第二个呢就是这一层没有淋浴，需要上1楼去冲淋浴；第3点就是整个这个泡泡森林没有儿童的淘气堡，他要是再加个淘气堡，那儿童玩的就全了。现在我洗浴回来了，给大家讲一下他家浴区的小情况。他家整体浴区呢有2个小泡池夹挨着，3个泡缸，淋浴这块都是格子间。吃的这块有几种免费的水果、饮料，还有茶叶蛋和小甜品。这是格子间，沐浴露、沐浴露，这是洗面奶，这边又是一套水之蜜语的。他家搓澡的价格是169起，比咱们平时其他的地方贵了1倍。但是我也问了，人家时间也长，咱平时搓澡30分钟，他家这个搓澡呢是60分钟，今天30分钟多带了肩颈按摩或者是洗头，任选其一，再加个小便膜，这个性价比我觉得太低了。而且他家要坐浴的话还是299起。哪位小粉丝要是做过的话，可以底下告诉我体验感怎么样。太贵了，我就不做了。那么现在正好是半夜12点，
我也得打包收拾收拾我的东西回家。在此之前，给大家看一下子，周二的晚上12点，他家的那休息大厅满没满？我给大家看完了啊，2楼的80多个格子间，一个也没剩，全满。这可是星期2，人不多的晚上，咱们去楼上看看休息大厅怎么样？6个休息大厅加1个多媒体厅，所有的过夜位置全满，有2个没有人的位置有瓶子占上了。所以建议来这儿过夜的小伙伴们一定要提前的占座，实在没地方，就晚上12点以后做他家489的按摩，免费包房过夜。一家人来的可以开个客房，489一间；情侣来的可以弄一个双人私汤，689一间。他家的拖鞋给他差评啊，看一下，妈，都是小脚膜的，通红啊，后边那几步抢走。现在咱们坏鞋出来了啊，给他家做一个简短的总结。整体他家吃的还挺好，小孩玩的水上项目也挺多，搓澡坐浴太贵。还有什么问题，大家在评论区里给我言。我是李小胖，可以做你口袋里的旅游攻略，记得关注。